罗斯托夫油库再遭乌军无人机袭击。库尔斯克今日战报，乌军第225突击营2天奔袭29公里，核电站遭受无人机袭击。在哈尔科夫，乌军借势反攻。扎波罗热、赫尔松、克里米亚等多地俄军回防库尔斯克。美国再添1.25亿美元军援。白俄罗斯向布良斯克边境增派1000名士兵和各式防具。匈牙利呼吁库尔斯克停火。精彩资讯即将开始。视频开始前，先来看一下乌军空袭的后续。在马里诺夫卡空军基地，据袭击后的卫星图像显示，至少有6架俄军战机遭受重创，其分别为停机坪1架苏34、1架苏24，以及3号机库中的1架苏34被彻底摧毁。5号、6号机库中的2架苏34和7号机库中的1架苏24可能因袭击而受损。目前尚不清楚4号机库中是否有俄军战机存在，如果有，那该战机也可能被损坏或严重受损。等待着6架战机的命运大概率是拆卸，充当备件。没想到乌军无人机一次袭击就造成俄军上亿美元的损失。就连美国福布斯也在8月23日报道称，乌克兰已成为无人机和电子战工具领域的世界领先者。且报道认为，由于乌军开始使用新技术，无人机技术已经在世界处于领先，俄军装备在战场上的作用大大减弱。对此，俄军给投入库尔斯克战斗的俄军专门设计了反无人机训练，如教授士兵如何使用步机枪击落乌军无人机。第二个后续，据俄罗斯卫星社8月23日爆料，其援引飞行动态实时查询网站数据显示，昨天乌军海王星导弹在摧毁俄伦杜 Carol Trader 号时，一架美国 P-8A 巡逻直升机曾在黑海上空出现。这架飞机于 UTC 时间10点抵达罗马尼亚，又于 UTC 时间14点左右离开罗马尼亚空域。另外，报道还称，8月22日白天，罗马尼亚海岸地区还曾出现一架北约波音 E-3A 哨兵飞机，一架美国 RC-135V 电子侦察机。目前，美国和乌克兰官方尚未做出回应，不过这样的巧合引起了不小的讨论，后续火力军会持续关注。俄罗斯罗斯托夫地区普罗列塔尔斯克石油基地自8月18日遭乌军无人机袭击发生火灾后，至今大火已经连续燃烧6天。而在8月23日上午，该油库再次遭到无人机袭击，其火势蔓延至住宅楼，至少已有6栋房屋被烧毁。据当地有关部门介绍，8月18日的无人机袭击事件最初导致大约20个容量为5000立方米的柴油罐起火。8月19日起，普罗列塔尔斯克进入紧急状态，且在之后的灭火过程中，至今已有49名消防员受伤，其中7名伤势最重的人还被送往圣彼得堡紧急情况部医院。对此，泽连斯基称，对炼油厂的袭击是对俄军袭击乌克兰能源部门袭击的回应。在库尔斯克前线，乌军进一步推进，所控制的定居点数量已达94个，控制面积接近1650平方公里，而这还不包括已是囊中之物的格鲁什科夫斯基区。昨日库尔斯克战斗没什么大变化，乌军在巩固的同时，充分发挥无人机优势，袭击俄军阵地。如在苏贾至利格夫方向，其战斗主要发生在马拉亚洛克尼亚和利格夫。目前乌军距离利格夫仅有17公里，而俄军据卫星照片等情报显示，正在构筑防御阵地，尤其是库尔斯克核电站所在地库尔恰托夫的南面。不过，了解实情的俄国前线军事记者纷纷抱怨俄军在库尔斯克战场所构筑的工事速度迟缓、设计低能，称俄军内部官僚贪腐严重，层层外包导致。此外，据国际原子能机构表示，收到俄罗斯通知，称其于8月22日凌晨击落一架不明无人机，其残骸掉落地点距离核电站储存设施仅有100米。国际原子能机构总干事格罗西确认此事后，计划在下周访问期间前往现场评估情况。在苏贾克列涅沃方向，目前乌军已经完全夺取了克列涅沃及其附近的区域，这也让乌军的兵锋距离关键的 E38公路不到20公里。在该方向，乌军第225突击营的表现最为突出。自8月6日起，第一天突破边境，推进11公里，攻下至克林附近；第二天沿高速公路再次推进18公里，2天约30公里的纵深，为乌军在库尔斯克左翼的进攻奠定了成功的基础。当然，乌军在库尔斯克的长驱突进，自然离不开欧美武器的加持。这不，继乌克兰官方首度确认在俄本土使用美制武器后，美国官方也做出了积极回应。据路透社报道，美国五角大楼副发言人萨布丽娜·辛格明确表示，
美国允许乌军使用美制武器对库尔斯克地区的俄军进行反击。如今，美国放开限制，虽明面上还限于库尔斯克地带，但在实际战场上，乌军也有了很大的自主权。如果有战略需要，火力军相信乌军会在俄罗斯境内灵活运用，且欧美彻底放开限制也只是时间问题。在哈尔科夫，乌军借势反攻。乌克兰哈尔科夫集团军发言人维塔利·萨兰采夫上校8月23日表示，俄军已将一些未指明的部队从哈尔科夫方向转移到库尔斯克州。但其也表示，俄军在该地仍留下了足够的兵力，并将其转向防御。对此，据 SW 证实称，其观察到俄北方集团军正在向库尔斯克州进行重大的重新部署，这表明俄军指挥部已确定为回防库尔斯克中断在哈尔科夫北部的进攻行动是必要牺牲。外界分析认为，乌军在此地的反攻标志着俄军哈尔科夫战役的彻底失败。数月前，乌军突然对哈尔科夫周围的乌克兰领土发起了猛攻，但在投入巨大的代价后，却并没有实现建立长期据点的战略目标。相反，俄军的入侵还招致了欧美各国对乌克兰的援助力度，并逐步放开了乌军的武器使用限制。再然后，乌军趁势攻入库尔斯克，并在短短半个月时间内建立起战略缓冲区。如今，乌军又借库尔斯克优势，反过来推动哈尔科夫乌军的进攻，真是时来势也。在顿涅茨克、托列茨克战线，有俄方消息称，俄军已推进至托列茨克东部的中央医院，但该消息尚未得到证实。在红军村方向，据 ISW 报道称，俄军占领了克鲁迪亚尔，并在奥尔利夫卡以西推进，克拉斯尼亚尔东南部、尼古拉耶夫卡以南等地持续推进。尤其是在格罗季夫卡东部，俄军在其东部推进了400米，在格罗季夫卡南部和诺沃罗迪夫卡东南部推进了500米。在顿涅茨克市以西，俄军继续加强攻势。俄军于8月23日组建一支加强排的兵力，向克拉斯诺霍里夫卡西南持续推进，不过遭到乌军成功阻击，并摧毁俄军1辆坦克和5辆步战车。再往南，俄军精锐也从赫尔松、扎波罗热等地回防库尔斯克。如据最新消息显示，俄军甚至撤离了在克里米亚南部作战的部分俄第56近卫空中突击团士兵，将其投入到增援库尔斯克的部队中。目前俄方尚未回应此事，具体消息有待进一步验证。但不管怎么说，随着俄军重新部署希尔斯基的目标正在达成，乌军可能会在扎波罗热或克里米亚发动新袭击。据美联社报道，8月23日，美国宣布向乌克兰提供1.25亿美元新军事援助，其包括海马斯弹药、反坦克导弹、电子战系统以及155毫米、105毫米炮弹和其他设备。美国副总统、总统候选人哈里斯甚至强调称，一旦当选总统，将坚定地站在乌克兰和北约盟友一边，动员全球50多个国家来抵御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由此可见，时间并不站在俄罗斯一边。此外，拉脱维亚也宣布向乌克兰提供1400架无人机，并采购2700架无人机，准备随时交付。拉脱维亚强调将继续支持乌克兰直至胜利。瑞士也强调已采取进一步措施，支持欧盟对俄罗斯的第14轮制裁措施。另一方面，据白俄罗斯加油恩炮报道称，8月23日，俄罗斯盟友白俄罗斯向乌克兰边境调动1000名士兵。同时，白俄罗斯国防部近日还频繁调动多架直升机和攻击机，以及一些配备装甲运兵车、坦克乃至 S-300防空系统的部队，前往戈梅利地区，想来是为了防止乌俄双方在布良斯克州战斗，影响到白俄罗斯。而这又是否预示着乌俄双方在布良斯克州的战斗即将开始呢？8月22日，匈牙利总理办公厅主任戈尔盖利·古利亚斯在接受采访时表示，匈牙利政府致力于和平，呼吁乌军在库尔斯克州停火，并称乌军行为不是自卫。此外，古利亚斯还呼吁乌克兰不要忘记其对欧洲的能源安全负有责任，应该保障欧盟能源安全，特别是满足俄罗斯石油过境。对此，8月23日，欧盟委员会副主席瓦尔迪斯东部罗夫斯基斯在接受采访时表示，乌克兰暂停卢克石油过境不会对匈牙利和斯洛伐克构成威胁，并称欧盟正在积极寻找替代者来解决问题，如贯穿克罗地亚、塞尔维亚和匈牙利的 JANAF 亚德里亚海管道。同时，他还指出，欧盟再次敦促其成员国尽快减少对俄罗斯燃料的依赖。过去2年多，匈牙利无论在国家层面还是欧盟层面，都一贯反对向乌克兰提供军事和经济援助，主张停火。在乌克兰攻入库尔斯克后，又称乌克兰不是自卫，让人难以理解。目前，乌克兰对匈牙利的威胁和呼吁尚未作出回应，火力军猜测大概率是不予理睬。
根据媒体报道，北约计划在芬兰部署一支装甲旅，总兵力达到4000人以上，主要由瑞典和芬兰的北约部队士兵组成，将部署在芬兰东部的米凯利，此地距离俄芬边境仅有140公里。另外，报道还表示，北约还计划在米凯利建立北欧陆军司令部，相关消息将在未来几周内对外公布。有分析表示，北约一直在持续东扩，此次装甲旅的部署标志着北约在面对俄罗斯威胁时的策略采取更加主动的策略。而芬兰作为与俄罗斯接壤的国家之一，拥有的地理位置使芬兰成为北约防御布局中的关键环节。北约兵力的部署不仅可以提升北约国家安全感，还能加强北欧国家之间的合作。与此同时，外界还认为芬兰与其他北欧国家的国防预算也将显著上升，相关产业的发展将受益，尤其是防务采购、军事技术创新等领域。根据媒体报道，8月23日，土耳其国防部宣布，在22日，土耳其与俄罗斯在叙利亚北部进行了联合巡逻，这是继去年10月暂停之后，两国再次恢复在相关地区的联合安全巡逻。在声明中，此次联合巡逻共派出4辆军用车辆以及24名军事人员，主要在和平之泉行动区东侧进行巡逻。另外，土耳其还表示，在接下来一段时间内，双方将继续联合巡逻，来确保土耳其边境与平民安全，实现叙利亚北部的稳定。根据媒体报道，8月22日，俄罗斯政府官员弗拉基米尔·罗戈夫表示，在特别军事行动期间，至少有6家以上私营军事公司参与了俄乌战争。除了美国以外，还有波兰与英国等国家，其中波兰私人军事公司的雇佣兵大多来自世界各地。而在8月20日，美国私营军事公司前方观察集团在社交媒体上发布一张公司成员参与库尔斯克行动的照片。根据该公司的说法，他们已经在乌克兰战场待了2年以上的时间。据捷克国防部长切尔诺乔娃透露，欧盟将使用冻结的俄罗斯资产向乌克兰提供数十万发大口径炮弹，预计在未来几个月内交付。今年年初，捷克在慕尼黑安全会议上提出了可以从非欧盟国家购买弹药以供应给乌克兰的倡议。随后有18个国家支持了此倡议，将会在短期内向乌克兰提供50万枚155毫米炮弹，以及30万枚122毫米炮弹。到了6月，乌军已收到首批炮弹，之后每月还会持续接收5万至10万枚弹药，缓解了前线作战部队弹药短缺的问题。另外，欧盟还决定把冻结的俄罗斯资产所产生的利息合计约60亿欧元转交给乌克兰，帮助其进行国防重建工作。7月26日，第一批15亿欧元的拨款已经送达，预计在今年年底前，欧盟将再拨出同等金额的另一笔资金，以更好地援助乌克兰。据《欧亚时报》8月21日报道，今年4月4日，印度一架 AH-64阿帕奇直升机在4000米高度的阿敦拉山口进行操作训练时，因空气稀薄丧失动力，导致直升机迫降在冰雪覆盖的山区。事故发生后，印度军方开始寻求相关的解决方案。俄罗斯制造的米26直升机原本可以承担回收工作，但目前已经停飞。美国的 CH-47直升机理论上也能够将阿帕奇调运回基地，但是在4000米海拔的复杂环境中，实际操作难度大幅上升，稍有不慎可能会重蹈这架阿帕奇的覆辙。此外，还有一种选择，就是将这架阿帕奇进行拆解，然后运回基地再进行组装。不过，印度似乎并不看好此项方案。正是因为印度迟迟没有找到理想的解决方案，这架阿帕奇硬生生在卡敦拉山口趴窝了足足4个月时间。而印度空军目前现役的阿帕奇只有22架，对印度而言，每一架都不容有失，所以印度空军目前正在向波音公司求援，希望能够尽快修复或回收这架受困的直升机。据《印度时报》8月20日报道，在印日2+2部长级对话中，双方除了加强国防工业的尖端技术合作外，重点提及了独角兽通讯天线系统。独角兽系统通过把多个天线集成到一个角状结构中，以减少雷达特征和被敌方侦测到的概率，从而达到更好的隐身效果。此外，独角兽系统还能够从广阔区域识别无线电波，以探测导弹和无人机的运动。目前，独角兽系统已被安装在日本海上
上自卫队的最上级护卫舰。需要注意的是，关于独角兽系统的采购问题，印日两国已经进行了好几年的双边谈判，但由于印度不仅倾向于引进一定数量的独角兽系统，还希望日本能够对其进行技术转让，日本此前一直没有同意。不过在此次谈话中，似乎有松口的迹象，已经同意尽快协调从日本出口独角兽系统到印度。据自由时报8月23日报道，伊朗正在尝试建造一艘航母，但却不是给战机使用，而是专门为无人机特制。据战区报道，这艘航母名为沙希德巴盖里，它的前身是一艘商用货轮，由伊斯兰革命卫队海军进行了特殊改造，如直接在货轮的前甲板上安装带有斜角的飞行甲板，使其看起来和真的航母并无区别。需要注意的是，这艘航母的建造工作已开工许久，直到近期媒体公布了相关影像，才得以窥见其样貌。而且这可能只是第一艘，还有另外一艘也在进行着类似的改造工作。从流传出来的影像可见，这艘无人机航母保留了货轮本身巨大的甲板及上层建筑，整个飞行甲板现已漆上白色的外框及中心线，明显划分其空间配置。在飞行甲板的终端能够进行传统的滑跳起飞，飞行甲板的右侧是一个相对宽敞的停机坪，边缘还可见一个长方形的开口，可能代表着该舰还拥有升降机，以连接甲板下的机库空间。另外，通过这些影片展示出来的船体结构，相关专家对这艘无人机航母的可行性进行了一系列分析，认为如何在这艘航母上进行无人机回收是一个非常大的技术考验。由于甲板上的跑道尺寸有限，这使得无人机在降落回收前，如果速度和飞行路径出现较大偏差，极有可能会撞上甲板建筑。当然，如果伊朗能够克服或者已经克服了这些技术难题，那么未来这艘航母将具备一定的航空监测能力以及打击能力，能够提升伊朗的海战能力。据土耳其每日新闻8月22日报道，土耳其陆军正在进行一项测试，即利用经过专门训练的军犬来协助士兵在高风险环境中执行任务。这些军犬需要经过8个专业领域的严格训练，包括排雷、探测、搜救、侦察、巡逻和追踪等。能够通过训练的军犬将会被土耳其士兵选中，通过佩戴特制背心、相机、护目镜、耳机和头盔等先进装备来协助士兵执行相关任务。目前已经有1只军犬通过佩戴这些装备成功消除了模拟目标。土耳其士兵通过集成摄像头的实时画面，监控了军犬全程的运动轨迹，证实了士兵、军犬及特制装备在执行复杂任务时的互操作性。另外，土耳其表示，这些特制装备目前还处在测试和改进阶段，为有效引导军犬执行更复杂的任务，将继续开发此类装备，并计划在有明显效果后实现量产。据印度媒体8月20日报道，印度正在开发一种射程超过250公里的新型远程地对空导弹，该导弹很可能是库沙计划下正在开发的海军版远程地对空导弹。库沙计划包括研发3枚射程分别为150公里、250公里和400公里的远程防空导弹。印度称这些导弹系统类似于俄罗斯的 S-400， 具备拦截反舰弹道导弹的能力。目前，印度国防组织和印度海军已经成功测试了现有的海军弹道导弹防御系统。该系统专门为对抗核弹头导弹和反舰弹道导弹而设计。使用的海军版远程地对空导弹具有类似于美国 SM-6的双重能力，不仅能够拦截远距离的飞机，还能够对弹道导弹进行精准拦截。这使得印度海军已具备应对现代反舰弹道导弹的能力，确保海军舰队能够在复杂的海洋环境中拥有一个相对全面的多层次防御系统。将这些系统整合到印度海军的防御架构中，可显著增强其海域作战的能力。好了，本期视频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对匈牙利的呼吁是什么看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是火烈军，下期再见。